为传统的北京烤鸭，它肚子里面没有填料，所以它内脏啊什么，它要清得特别干净，要不然它味道会很重。要清得很干净，所以它要费一点时间啊，把这些内脏啊什么都把它清出来。那还特制的工具把里面的清掉。这步要花很多时间。好，做完清洁。那打气的作用是让它皮跟肉分开，它在烤制的时候，它才不会吸到汤汁，它让它的皮才会脆。那我选择的是十三香为基底，那它淡淡的，因为我没有加很多，啊，我还是想要啊借由甜面酱的味道，加了一点点台湾常用的酱油。还有一点十三香，那我现在就是把它抹均匀。那就要把它缝起来。这样它烤制的时候才会外皮烤得酥脆，它里面因为有汤汁，所以肉才会嫩。传统的台式烤鸭它就没有这个动作，因为这个动作也算是很麻烦。港式烤鸭，我加拿大有认识的师傅，那我就跑到那边去了两次，几个月的时间，然后就在那边跟他学习港式的做法。两次去的时间刚好都是冬天，那边的天气就很冷，那每天都是在那边洗鸭子，那个水都是大概两三度。刚开始学的时候，因为一天鸭子很多，那个缝的鸭针刚开始都不会，都插到指甲跟肉里面去了。哦，这是很深刻的体验哈。那到了北京去学，看到一个。六百多年的一个烤鸭的一个文化里面，它不管是从它的片鸭方式、它的烤鸭方式，甚至于它吃鸭的文化，都跟我们大大不同。那从这个过程里面，当然也是一种人生的历练，那也是一种对一个食材它认真，它甚至于它一个坚持做一个传承。因为马上淋那个麦芽糖水，它会让那个皮不会再继续出油。把它封住了，出油，它到时候就上色就不会漂亮。一天都要做100多只，一个礼拜都大概做3-4天吧，一个月大概1000多只。它再来就要冷藏。到隔天，把它风干。这个炉子是传统北京全聚德使用的炉。那这种炉最大的特色是它的温度可以更高，那可以更恒温。那所以它烤出来的东西会越好吃，锅子的厚度越厚，是不是料理起来的东西就是越不一样？那这种炉，它的炉壁都有将近在30公分以上，用耐火砖，它比较麻烦，它就先要预炉，就是要热炉，要大概要1个多小时的热炉，它的炉温大概会在250左右。那台湾大概你用铁桶烤的大概是160、180，都有人在用。那你超过200，因为它那种铁炉它反应太快，它没办法恒温，所以超过200多你很容易就烧焦。这种不会，但这种比较麻烦，这种需要比较多的技术。这种还有一个最大的一个操作上，
跟传统的一个港式烤鸭炉的操作不一样，是这种炉那温度高，它刚开始要吊在前面先烤上色，然后再吊到后面去做炖煮，那这样皮会脆，肉才会嫩，必须要去移动跟吊位置，所以它会比较麻烦。最后它还会在火上面去炙烧一下，让它的颜色又比较均匀，这个跟普通的烤鸭是真的有很大的区别。那这个烤法上面是传统北京的烤法，就是用挂炉，然后用明火，那跟普通的港式烤鸭、台式烤鸭用铁桶去烤的，它是有截然不同的风味。但是这种就是比较麻烦，它烧木材，烧龙眼木或是荔枝木。那北京它是烧枣木，可是台湾没有那么多枣子，那所以我们选择龙眼木跟荔枝木，这一种都带有清香的味道，有水果的味道。
欢迎大家来到金砖柴火烤鸭馆。今天为你介绍一下我们几道店里面的拿手菜。首先口水鸡，口水鸡是用醉鸡腿加上口水酱，就是我们特调的口水酱。然后口水酱吃起来是酸酸甜甜的，会刺激我们的唾液，所以叫做口水酱。口水酱加上我们的醉鸡腿以后，它是一个非常下饭的菜。然后接下来这道菜是鱼香茄子，鱼香茄子是茄子去油炸过以后，然后再加上肉末下去爆炒以后呈现出来的一个川菜。那这个是我们台湾特有的水莲，这是一道水莲的台湾料理。然后这个是无锡排，无锡排是猪的子排，然后去油炸过以后，再加上一个江浙的一个料理手法，我们点单率非常高的餐点。然后接下来要为您介绍这一个是油爆大炒虾，那这是十批炒虾，然后经过油炸过以后呈现出来一个川菜的一个料理手法。然后这个是干煸四季豆，干煸四季豆它是一种川菜的一个料理方式。那这个是东坡肉，东坡肉是非常有名的一个江浙料理，它加了一个绍兴酒，它是我们台湾的温体猪加上绍兴酒以后料理呈现出来的，是我们非常热卖的商品。然后最后这压轴的是这一个我们的樱桃片皮鸭，加了陈酒以后去增加鸭皮的酥脆度跟它的肉的软韧度。那它的吃法会比较特别一点点，就是一张饼皮，然后加了我们的鸭肉，我们的樱桃片皮鸭加了以后，然后再加上我们特别发酵的一个泡菜，然后再加上葱段跟小黄瓜，加上我们师傅特调的一个甜面酱。好，那我们把它包起来。樱桃片皮鸭的吃法，片皮鸭取下来之后，我们会有鸭骨头。今天推的是绍兴鸭架跟酸白菜鸭架汤。绍兴鸭架是我们这边比较特别的一个料理方式，它是加了绍兴酒以后下去炒的，所以它有一个绍兴酒淡淡的酒香味。然后酸白菜是我们特别研发的一个酸白菜，就是它会呈现金黄色的，然后吃起来的口感是脆脆的，那酸甜酸甜的，会去油解腻的口感。那我们认为说，在烤鸭上面它会有四个要素：色泽、香气，然后肉要嫩，然后最后一个风味。那风味的部分，其实我们一直在思考，怎么样给客人一个不同的一个风味的一个呈现。烤鸭的一个饼皮里面，除了甜面酱、小黄瓜，然后还有葱段，那我们到底还有什么可以加？那有一天我去我朋友那边，因为他在那个国菜市场工作，有一阵子他辣椒崩盘，就收了很多辣椒。那他就收了辣椒以后，他就把它腌制起来。那腌制以后他也忘了。那有一天我在跟他聊天，想要去那边找一些灵感。那跟他聊天里面，他有突然间他想到说，他有辣椒已经腌制发酵了两年多。那我说，那你要不要拿来给我品尝一下？我一吃，我这个辣椒，有辣椒的香气风味都有了，但是它没有那个刺激感。那我想说，是不是把它拿来跟泡菜结合？因为普通泡菜里面会有很多的一个辣椒，那辣椒呢，它会比较刺激。那发酵完的辣椒呢，它没有，它反而就只有那个香气，它比较温润。那我们就去做了一个泡菜，那这个味道其实我们就很满意。那就我们把它当作我们一个整个烤鸭里面，它虽然泡菜只是小小的一个部分，但是我们觉得它对烤鸭已经加了一个新的灵魂进去。那鸭架的一个料理部分，我们想要做跟其他人不一样，所以我们做了很多鸭架的料理，做了十几种鸭架。因为吃烤鸭它吃多会比较油腻，那我们想说鸭架里面若是跟酸白菜去结合，那应该这个味道应该可以解腻。那我们就试了很多酸白菜的做法，无意中我们就去看到了一个日本的大吟酿在制作大吟酿留下来的酒粕。那这个酒粕呢， 它跟酸白菜去腌制的时候呢，味道是对的，因为它有很多的果香味道。那它在发酵过程里面，它有酵素，它又促进了一个大白菜的发酵。那所以这个部分其实也为我们的烤鸭增加了很多的一个
新的元素，然后新的一个风味带进来。那这两种东西基本上是变成我们一个很重要不可或缺的部分。好，那这就是我们这一集的柴火烤鸭。如果你想要品尝有600年的烤鸭文化，欢迎你来到柴火烤鸭馆。如果你喜欢我们影片的话，请帮我们按赞、订阅还有分享。我们是探路者，进入你的世界，拜拜。